非常高端的一款便携式带烘干的洗衣机，这个是可折叠式的。平时在家里呢，可以洗一些袜子、内裤、内衣，然后短袖都可以。我们打开来看一下，它这个盖子呢是一个风干机，这个出风口呢可以出温热的风，用来风干衣物。洗的时候呢，把这个胶套盖上就可以。这是一款可折叠式的，放在家里呢不占用空间。最主要的是噪音也非常小。这个折叠呢是有2层，使用的时候呢需要把上层和下层都要打开。同款的话，平台售价达到了700多。这块有个数显屏，触摸的有洗衣定时、烘干、脱水。它这个底部呢带有这个吸盘，吸得非常紧，还有一个排水功能。这个是它的排水管，我们试一下这个吸盘，吸上去之后非常的紧。